电第30集哦，我们今天来到风暴天来看哥吉拉。音效超越声道的限制。影展影响妹子看电影第30集哦，我们今天来到风暴天来看哥吉拉。今天来宾第一位是，这个来过了，我们介绍下一位。还是要介绍吧，他是喜新厌旧。好，我是妮亚，然后我的 IG 是 LEEROCHI。Hello， 大家好，我是巧巧。那我的 IG 是 CHILYUN_08，可以追踪我，谢谢。Hello， 我叫小西西啦，我的 IG 是 SHEILA_114。欢迎各位美女来到我们民展音响的风暴厅。好，那我先介绍一下这个风暴厅的设备。这个风暴厅主要是9.4.6，总共19声道，平面9声道，4就是重低音，6支的天空声道。主要的处理器是用我们的风暴 Stone Audio 的一个24声道的前级环绕处理器 ，THX Dominus 认证的 Polyson，然后被网友俗称上帝之声，在喇叭界一个非常顶峰的一个剧院喇叭，所以才会被称作上帝之声。用那个风暴天来放一下音效测试片，让美女们听一下风暴天的环绕音效的感受。联动音效超越声道的限制，喷薄而出，并极其准确地萦绕在你周围。风暴天打造就是说，你电影里面看到的画面，你现实感受到，比如说胸口被捶的感觉，或者是说那弟弟在抓的时候，那个方向是在哪边，或者是那个人在飞的时候，或东西掉下来的时候，那个方向是在哪边来。我们要让看电影的时候让你融入画面里面，是不是要打造这样的空间？它那个就是它变形的时候，那个骨骼感的声音非常的明显清楚，还有我就觉得说我是骨头这样这种咔咔咔的声音，超明显的。我觉得最恐怖是弟弟冲过来时，但他刚刚有那个顺着那个感觉，我就觉得那我也有起鸡皮疙瘩的感觉。哇，很难得哎。对，你不觉得鬼片要恐怖，就是你要画面要大，然后灯要关掉，音效要大声，最好要选晚上，全黑的时候。我觉得不可怕。你刚刚是在屋子看，因为我刚才在屋子看，所以完全你还发出声音哦。我真的是超可怕，第一幕就吓到我。要看的电影是《哥吉拉》-1.0，那这一版是日本拍的。那为什么要看这一片呢？因为这一片在台湾没有上映，在海外没有版权，所以我们既然要看哥吉拉-1.0的话，我们就要来选风暴厅来体验一下。之前哥吉拉版权卖给美国啊，那这个是日本自己拍的版权，我们就很期待它的表现是怎么样。那请问3位美女，平常有在看过哥吉拉吗？看过美国版的哦，美国版的。他很喜欢，我没看过。哦 ，OK， 期待的。那可以一起来看看。对，那你俩呢？我也没有。你不是喜欢看电影吗？我不喜欢看爽片。那今天大家可以来期待一下风暴天的那个音效表现哦。杰斯会选这一段命名为哥吉拉吹回高雄号，主要是因为哥吉拉在高雄号的下面往上喷吐热能辐射的时候，那个低频很棒，所以入选为推荐测试片。上次就是看完英雄厅之后，我们今天来看风暴厅，我们看哥吉拉。对，你有什么感觉？就是有点不太一样吗？因为电影的关系，因为我们今天看哥吉拉，它的音效又比上次的再更厉害一点，那个力度又再更强一点。你听得出来？真的吗？真的吗？真的。所以这边的其实音效是这边的是打得比较顺哦，就这个胸口打得比较顺。对。像刚刚那个哥吉拉的脚踩下来，对，我们就觉得，刚不是有人说是不是地震？是不是地震了？对，但我觉得，你知道我刚刚就是看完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吗？不知道。我去补妆，因为我没想到我会哭哎。我觉得剧情的话，因为超出我的期待，是，所以我要给11分。对，满分了。对，满分爆出满分之外，让他感动落泪了。
好喜欢呢。音效的话，我就给个9分。我觉得它电影里面很厉害的是它的配乐。哦，对，就它的配乐，它就是用很低音，然后就营造那种很紧张的感觉。对，就是你会让真的觉得说，哇，我们要迎战了，我们要迎战哥吉拉的画面，我也会给到9分。哦，也很高分，我觉得也算不错。哥吉拉炮轰一座尾部的鳍一个个张开，然后巨能轰击低频出现，蘑菇眼冲击天际。我没有看过哥吉拉这部电影，然后这也是我第一次看，然后是日本版的嘛。然后我觉得它整个剧情就是真的是让我很震撼，而且我觉得里面真的非常感人，就是除了亲情啊，然后还有他们的兄弟情之，感动到有超级感动，很荣幸的3位美女都有受到感动。剧情我会给满分的，其实非常的紧凑，所以就是我是没有一刻就是放松，我已经很少在电影院这样子，甚至电影院都没有这样的感觉，不知道为什么。对，音效的话我会给到9.5哎，我觉得那个眼泪就会掉下来。所以我们在这边看的时候，他用了4颗的重低音喇叭，就是一直在敲你的心脏，真的，所以我们很容易触动到我的心，对，所以很容易会被感动。喜欢看一些爽片干嘛之类的，但是我觉得他真的是就是像你说，他刚刚有触动到心里的那个感觉。对，因为我已经很久没有看一部片会哭的啊，确实。然后结束的时候，我真的是眼泪，它是不自觉这样一直流下来，情绪有受到影响。对，画面的话，其实我觉得就怎么样，但我就会给一样是不错，但就是给到8.5分这样子。对，哥吉拉打斗的画面，我觉得也是很震撼。飞机来回穿梭在风暴厅的天空音场，特别在海神计划启动时响起了熟悉的哥吉拉音乐，气势磅礴，整个鸡皮疙瘩都兴奋地竖立起来了，算是整部电影最精彩的音效片段。我之前看过美国版的，然后我觉得差蛮多的，因为他们就是关注的点不一样。因为像是日本就比较关注男女主角的情感戏啊，那像美国版就比较注重打斗的部分，就是画面要很震撼啊，要很猛啊，哪一国的那个武器要很厉害啊，什么什么的，对，就重点放的不太一样。哥吉拉的音效我会给到9.6，热能什么鬼的时候，他会很专注于他变身的那个样子，但美国版就没有，确实又没了，哎，看得很细哦。画面的话，我会想要给9.8，因为它细节做的蛮够的，就是像是可能房屋击倒啊，或是把什么东西那个柏油路把它弄起来，然后看到人也会跟着弹起来，然后那个细节做的很够的。我就想说，哇塞，那个美国版都没有做的那么细哦，它就啪，然后没了。民展的风暴厅呢，我已经来好几次了，是对，那这一次。我觉得今天的声音是非常非常的好。其实这部片很特别，因为它预算很低，1000万美金，但它今年得到奥斯卡最佳视觉特效，所以我觉得它的画面它的整个效果是让人觉得很惊讶。但是因为本身它画面可能要做出时代感的感觉，特效我认为是超值，我认为大概有95分。我觉得它音效应该要有95分。它本身当然这部片它在整个音效的制作上，我认为是诚意是满满。第二个，它在铺陈上你会发觉它有很多的营造心情的气氛的这种背景音乐会出现，它是刻意的，所以我觉得这部片它的音乐它是非常非常精心的去制作，对它的配乐，好几幕我觉得听到那个音乐，我觉得非常感动。你很难想象，就是你今天看哥吉拉说你拿这部来测乐器，对，有没有？他那一段那个吉他，哇，有天哪，那吉他真的太销魂了，对，很难想象用哥吉拉来测音乐，真的很棒。我认为剧情也有95分，算可以说是很高的。为什么呢？因为重点交代的非常的好，然后节奏不会拖，把人物刻画的深刻。对，我觉得其实一部片能够做到这样的，非常的棒。它不会一些没有必要的枝微末节硬要跟你扯很多，不会这样子。它就是不用管它是什么原因，它就是一个哥吉拉，它是一个很特殊的存在。好，人物这个关系在大时代里面这种无奈的情形，大家想要活下去的心情，带出人性。我觉得其实这个都是非常非常让人就是能够触动人心的。这次会选哥吉拉-1.0啊，主要原因是因为国外的好评不断，台湾偏偏又没有上映，所以要看这部影片时，一定要选音效画质都很棒的剧院系统。这是录制妹子看电影第3集啊，我们选了民展的风暴厅，3位美女啊，几乎对爽片或是哥吉拉都是零接触或没兴趣，这样也刚好可以实验看看，用好的声光效果可以打动这3位美女吗？如果影片结束时啊，3位都泪流满面，赶紧去补妆，这还需要问他们好不好看吗？眼泪就说明了一切啦。访谈时果然都给了高分。铁丝最意外的就是妮亚因为她的标
标准很高，即使说不错，他的分数也不会给太高，表示还有进步空间。第一次这部电影妮亚整体评分都给这么高，我自己有震撼到，相信妮亚也是有被哥吉拉震撼到。废话不多说，我们进入评分的阶段咯。民展音响梁老板他对于哥吉拉的画质给了7分，音效他打了 9.4 分，剧情他也打了 9.4 分。接着是铁丝的评分啊，哥吉拉的画面铁丝扣了2分哦，第1分扣在它的时代背景是战后日本，被原子弹炸过的日本啊，基本上应该要脏乱，但是它的画面很漂亮，很干净的杂乱感，这点让我有点出戏，所以扣了1分。第2分扣在有些远景的电脑特效，人物看起来假假的，特别是港口人物走动时会感觉这些都是假人，在电影制作啊，应该要减少让观众看出破绽，导致出戏。所以这边也扣了1分，但是哥吉拉出场时的画面非常的有魄力跟张力，所以画面铁丝给了8分。接着来聊剧情，在预算有限的情况下啊，音效还有特效都很难匹敌美版的哥吉拉，势必只能用剧情来取胜。哥吉拉负1.0，它的故事一直在提示有个核心价值，就是反战。人民不想参战，但是当时帝国主义下，所以人民被迫参战。帝国战败后，人民还要承受原子弹轰炸，白话说就是国家要你打，输了还要被炸，太坑人啦。所以电影里面的哥吉拉其实是说当时的美帝，我们也可以从蘑菇云看出热能辐射是在影射原子弹。然后哥吉拉踏上战败后的日本领土，是经济最弱、国家最弱的时候，也没有军队，只有自卫队。偏偏哥吉拉选了战败后的日本登陆，国家无能，只能靠人民自己抵抗。整部剧情都在说当时日本是充满矛盾的帝国主义。最后的结局啊，很好猜，也是皆大欢喜的结局，同时可以把观众的情绪拿捏得非常好。他要你笑就笑，他让你哭就哭，所以剧情的话，铁丝就给9分。接着是哥吉拉的音效评分啊，我们在风暴厅因为采用 Presence 的喇叭 ，Presence 设计很像录音室的监听喇叭，可以清楚听到每个声线的移动轨迹，所有小细节都不会放过。我们在听交谈的片段啊，导演有安排屋外会有细微的雨声，让对话过程不会那么单调。导演想要让观众酝酿情绪的时候，他会放一些音乐，音乐会由小至大开始在铺陈，让观众酝酿情绪。导演要让观众感动时啊，低频一下去就会直接撞击心口，妹子的眼泪马上流下来。所以导演在说故事时搭配音乐，精准控制观众的情绪，掌握得非常好。哥吉拉每个动作出来的声音都很扎实暴力，特别是踩踏的天摇地动感，让人产生恐惧感受。嘶吼声更是感觉到高音、低音跟中音3频的超高输出，整个能量爆发再一次提升了恐惧度。热能辐射前，它的背脊会刺出来，都有那种卡榫卡紧的撞击感，同时慢慢累积观众的注意力。最后在热能辐射喷发出去，爆炸蘑菇云时，现场里面每个人的裤管都会抖动，感觉自己也是全身被原子弹轰炸。所以哥吉拉的音效真的超乎铁丝预想，所以音效铁丝给了10分，第一次给满分。综合的以上分数，我们计算统计完之后，这次哥吉拉的评分为剧情 9.5 分，画面 8.5 分，音效 9.5 分。最后统计这部哥吉拉负 1.0， 民展妹子看电影第3集，推荐指数为 9.1 分。我们恭喜哥吉拉负 1.0 用低预算拿到超高分。今天影片到这边咯，感谢大家收看，谢谢，拜拜。